土团党前宣传主任拿督旺塞夫卷入加纳维巴瓦招标计划舞弊案之后，党主席丹斯里慕尤丁和最高理事拿督斯里阿兹敏先后暗指巫统主席拿督斯里阿莫扎西幕后操盘。如今国政就向这两人发律师信，要求公开道歉。 国政通讯主任拿督斯里三苏安努亚今天发文告，形容穆尤丁和阿兹敏对阿莫扎西的污蔑非常过分，显然这是为了掩盖国盟的内部问题，因为把矛头指向他人，还摆出了受害者的姿态，是国盟惯用的手段。国政要求这两人撤回对阿莫扎西的诽谤言论，并要求赔偿。